在前一个单元我们学到，如果一个随机试验只有成功或失败两种的结果，就称为一个伯努利试验。本单元我们将介绍二项分布。先来看一个例子，假设篮球选手小库的投篮命中率为 0.9， 且每次投篮都是独立事件，则三次投篮中恰命中 K 次的几率是多少呢？假设命中叫做成功，没有命中叫做失败。让我们列表讨论。令随机变数 X 表示三次投篮的总进球数，将所有可能的情形列出来，可得到下表。则成功的次数有可能是0或1或2或3次。 X 等于0是什么意思呢？表示三次投篮命中0次，也就是三次投篮结果都没有命中，我们打三个叉。因为每次投篮命中的几率为 0.9， 没命中的几率为 1-0.9 等于 0.1， 且每次投篮都是独立事件，所以三次都没命中的几率就是 0.1 乘以 0.1 乘以 0.1， 就是 0.1 的三次方。同理 X 等于1是什么意思呢？表示三次投篮恰命中一次，隐含的意思是另外两次没有命中哦。因此根据上一单元学到的独立重复伯努利试验的几率，可知几率为 C3 取1乘以 0.9 的一次方乘以 0.1 的平方。同理 X 等于2是什么意思呢？表示三次投篮恰命中两次，隐含的意思是另外一次没有命中哦。因此几率为 C3 取2乘以 0.9 的平方乘以 0.1 的一次方。最后 X 等于3表示三次投篮恰命中三次，因此几率为 0.9 的三次方。因为成功次数 B 为0123之1，将这四个几率实际算出来并加总后得到的几率总和为1。这个事实也可以用二项式定理来说明。 P 加 Q 括号的 N 次方的展开式中，请注意红字的对应关系。 CN 取0乘以 P 的0次方乘以 Q 的 N 次方，加上 CN 取1乘以 P 的1次方乘以 Q 的 N-1 次方，一直加到 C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-K 次方，一直加到 CN 取 N-1 乘以 P 的 N-1 次方乘以 Q， 加上 CN 取 N 乘以 P 的 N 次方乘以 Q 的0次方。当 P 等于 0.9， Q 等于 0.1， N 等于3，代入上式可得括号 0.9 加 0.1 的三次方等于 C3 取0乘以 0.9 的0次方乘以 0.1 的三次方，加 C3 取1乘以 0.9 的一次方乘以 0.1 的平方，加 C3 取2乘以 0.9 的平方乘以 0.1 的一次方，加 C3 取3乘以 0.9 的三次方乘以 0.1 的0次方。其中 0.9 加 0.1 等于 1， 即所有可能发生的几率总和为1。现在扩充至 N 次，令随机变数 X 的取值表示独立重复 N 次的伯努利试验中成功的次数，故有 N 次试验中恰成功 K 次的几率为 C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-K 次方，其中 K 等于 0,1,2 一直到 N， 将其列表得如下。观察此表满足几率质量函数的两个性质。一，每一个几率皆非负，也就是每个几率都大于等于零。二，由二项式定理，所有的几率和为一。CN 取0乘以 P 的0次方乘以 Q 的 N 次方，加 CN 取1乘以 P 的1次方乘以 Q 的 N-1 次方，一直加到 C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-K 次方，一直加到 CN 取 N 乘以 P 的 N 次方乘以 Q 的0次方，等于括号 P 加 Q 的 N 次方等于1。因为 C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-K 次方恰好是括号 P 加 Q 的 N 次方二项展开中的各项，所以称随机变数 X 的几率分布为
二项分布。我们来做个整理，重复操作一个成功几率为 P， 其中 P 大于等于0，小于等于1的伯努利试验 N 次，每次试验结果都是独立的。设随机变数 X 表示成功的次数，则 N 次试验中恰成功 K 次的几率为，符号即为随机变数 X 服从参数为 N 和 P 的二项分布，等于 C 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 减 K 次方，其中 K 等于0 1 2一直到 N。 我们来练题目，若大 A 表示卷发的基因，小 A 表示直发的基因，则第一题，当这对基因为大 A 大 A 或大 A 小 A 时，外观是卷发。第二，当这对基因为小 a 小 a 时，外观是直发。小孩的基因是分别从父母亲各取一个基因来组成，且取得大 A 或小 a 的几率均等，以致一对夫妻的基因皆为大 A 小 a， 计划生四个小孩，且每个小孩从父母亲取得基因皆为独立事件，求下列各事件的几率。第一题，四个小孩都是卷发。第二题，恰有两个小孩是卷发。解答，因为题意聚焦在卷发，所以令卷发为成功。显然，成功的几率为3/4，失败的几率为1/4，则随机变数 X 服从4和3/4的二项分布。所以 X 的几率质量函数为 C 4取 K 乘以4/3的 K 次方乘以1/4的4减 K 次方，其中 K 等于0 1 2 3 4。 第一题，四个小孩都是卷发的几率等于 C 4取4乘以4/3的4次方乘以1/4的0次方，等于256/81。第二题，恰有两个小孩是卷发的几率等于 C 4取2乘以4/3的平方乘以1/4的平方，等于2/4乘以3乘以4/3乘以4/3乘以4/1乘以4/1，等于128/27。让我们再来做个随堂练习，小库每天走同一条路上学，共需经过5个设有红绿灯的路口。假设他在各路口遇到红灯的事件是互相独立的，而各路口遇到红灯的几率都是1/3。设随机变数 X 的取值表示小库在5个路口遇到红灯的次数，是求下列几率。第一题，恰遇到2次红灯。第二题，至少遇到3次以上红灯。正确答案分别为243/80和81/17，你写对了吗？如果一个随机试验只有成功或失败两种的结果，就称为一个伯努利试验。二项分布，重复操作一个成功几率为 P， 其中 P 大于等于0，小于等于1的伯努利试验 N 次，每次试验结果都是独立的。设随机变数 X 表示成功的次数，则 N 次试验中恰成功 K 次的几率为，符号即为随机变数 X 服从参数为 N 和 P 的二项分布，等于 C N 取 K 乘以 P 的 K 次方乘以 Q 的 N 减 K 次方，其中 K 等于0 1 2一直到 N。 下一单元我们将探讨二项分布的几率质量函数图形，敬请拭目以待哦。